档案如果不是在相对路径，那所谓相对路径就是因为它刚好在我们的 module 的旁边，所以它不需要去跟它讲说它放在哪一个位置，不用跟它讲说它在第一冒号斜线然后什么什么位置。那如果说我今天呢，我的资料呢并不是放在一起的话，那这个地方该怎么办？那在讲这个之前呢，我顺便提一下，就是那个格式化部分的话，当然你可以像刚刚一样是，就是把它先自串串完之后，再 person 一下，给两个引数放过来，或者另外一个就是你如果只要格式某一个，比如说像 average 你要格式啊，这个前面不格式的话，那其实你可以怎么样？你可以就是前面特别你不用转型，你直接什么？我的习惯是先前面一个双引号。然后呢，空一格，空两格，移到中前面把它中间用什么？用 person 隔开，意思就是说呢，后面是资料来源，前面是格式，中间加一个 person。那你可以怎么样呢？在这边加一个，我如果要是小数点第二位，一定是 person 开头，点 2f， 这样就 OK 了哦。前面是格式，后面是来源。它会帮你格式化之后输出，这样的方法也 OK 啊。如果你要单独某一个去做格式化的话 ，OK， 然后你把它执行了，其实结果应该也会如我们要的结果，像这样子，啊，前面变成原来的，后面格式。但如果你有两个的话，就像你可以这样，这边你可以全部什么，全部先一个字串，中间分开，啊，你给第一个，给第二个，给第三个。如果你有很多个的话。啊，你可以利用反正很多种方式啦，可以做格式化。那这些可能要慢慢熟悉啊，不然以后资料变复杂的时候，你就不知道怎么去格式化输出哈。那接下来，请各位再到那个云端上面，云端白板，找到那个哪里呢？云端白板这边我们05下面这边有个 member 有没有？这个 member 呢，就是打开它。假设特别重要，这是一个变化题。如果我今天希望怎么样，把这么多东西比如说这边有这么多会员这个会员资料总共有50个，这50个人，我希望把他的资料呢也是一样读到我的什么呢？Python 里面来，该怎么做？不过这里没有成绩啦，就是姓编号姓名。生日、血型、手机，那这个东西呢？第一个在云端上，第一个我先把它怎么？先下载，下载格式用 TXT 好了，纯文字。OK， 好，第一个，第二的话呢，它下载到哪里呢？这边有个箭头在资料夹中显示，它帮我下载到低碟你们可能是在 download 还是哪里不过因为我这边好像改过了所以打开它，里面的话就是什么？就是我的纯文字档，那一般习惯是这样。我的习惯，第一个我要先知道它到底是 UTF-8 还是 CP950。如果不知道的话，你可以按另存新档，因为我们是文字档嘛。如果用记事本开的话它一定会有另存新档。其实我的习惯是这样啦，我会看那个下方这边编码有没有 UTF-8。OK， 那这个可能要稍微瞄一下，因为如果你没有瞄一下，有时候会乱码出现的。你就针对如果有乱码，你就再重新编码。OK， 那如果说我今天希望怎么样？把这些资料全部再读到我的那个什么呢？Python 里面的话，那我需要做几件事啊？不过你想说，老师，那如果我要读，是不是第一件事要先把它怎么样？把它放到 source 里面？但是如果假如你不想要放在 source 里面的话，这地方该怎么做？那请各位试一下。如果你第一个啦，假设我直接，其实它有资源搬移有没有？你也可以直接怎么样，搬移过来嘛，放开，它会怎么样？复制这个 member 到我们的 source 资料夹里面，放开，你会发现 member 就跑过来了，打开 ，OK， 可以拖拉了那第二个待会我会讲，如果我假设了我不要放这里，把它删除，那有没有办法把它开起来？所以第一个请各位试一下，利用刚刚的这个练习也许你可以把它再另存新档一下。如果我今天希望把所有 member 的资料
显示在下方的话，哎，要怎么做哈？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哦。第一个哈，当我们假如说直接拿刚刚那三行哈来用的话，我另外开一个 module 哈，然后呢，把那个刚刚这三行，其实关键这几行哦，把它 copy 一下，也许我拿来用哈。不过你会发现，当然。就是拿来改哈，改哪些地？第一个当然一定那个答案一定 不一样 ，member 哈。OK， 然后呢，读取，然后读一行，可是问题来了，读一行我们不只要读一行，因为它不止一行，我要把所有东西读进来，所以特别是哦，如果你要读全部的话，只要改一个地方 ，read line 加 s 嘛，可是我觉得它命名也蛮有趣的。叫 realize， 全部读进来，哦 ，realize， 好 ，realize， 哎，就这样而已。高阶语言，这很人性化，而且很好记啊。realize 是读一行 ，realize 是全部读。但是特别注意哦，如果你 realize 是读进来是自串，可是 realize 它读进来会是一个放在 list 里面，所以这一点可能要注意一下哦。所以哈、哦，我把这个，假如我把它。留这几行，然后这边放一个 S 哈，我们直接把它读进来，看一下里面的结构啊。其实有的东西我建议哦，因为细节我没办法讲了。如果有时候你想要知道里面的，你用 print 一下，或者用 type 看一下，它里面就会有答案的。所以不过因为上课不可能每个地方都 print type， 这太浪费时间了。所以有些地方请你回去自己慢慢再试过。如果你有疑问的话，一定要把那疑问呢，一定要彻底。搞懂哦，因为程式不能说似懂非懂，因为程式一定要100分，不能有 bug， 一个 bug 都不行，所以你每个的地方都要知道哦。OK， 如果没有讲到，因为有些地方我觉得你可能应该知道，但有些时候你可能不知道，哦，不能似懂非懂，所以有问题一定要提出来哦。或者你可能 try case 这边不叫那个啦，它就是也可以有个 error message， 有一个那个。错误的处理啦，那个，那这边的话，你会发现把它直接执行，执行的话会有个问题，它会第一个告诉你什么？哎，错误讯息哦，第一个，对，又是这个东西，特别注意哦，它预设因为在 Windows 里面，它预设是 CP 950，预设 default 值 ，OK， 预设哦，所以如果说你今天我刚好给各位看嘛，为什么特别用那个？记事本另存新档，因为他告诉我是，那个 UTF-8， 所以如果 UTF-8， 你可能要多做一件事，对，逗点，哎 ，encoding 哦，所以哈、哦，这个 encoding 哈、哦、，encoding 哈、哦、，ding 好、哦、，encoding 呢，哎，它会跳出来 encoding，OK、okay, 哈、哦，等于什么呢？一个叫 UTF-8， 其实大小写我记得好像都没问题。UTF-8 这样子哈、哦、，OK， 就是你跟他讲一下哦，哎，我的编码方式不要用那个哦 ，CP 950哦，他这还没有提示哈、哦，他只有说，哎，你不能，反正基本上哈、哦，不就是 CP 950不是 UTF-8 了，就这样。好，那这里的话我把它执行一下，那你会发现哦，它 print 出去了。OK， 这个时候的话你会发现哦。它一定是一个中括弧开头，然后呢，这边里面有个字串，逗点，这第一笔资料，所以它读进来的话，它把栏位放第一个，第二笔资料是放什么？就是一啦，就编号一嘛。哎，啊，中间一定加逗点，不过最后一定会有个换行，好、哦，啊，还有一个地方哦，顺便讲一下，以后现在是没有问题啦哈、哦，可是未来可能会有问题，像这个开头哈、哦，这个东西哦叫什么？那个 UTF-8 又分成它前面有前置的一些 mark， 这个 mark 以后如果你没有把它去掉的话、哦、也会产生问题，但目前可能还不会有问题，所以以后、哦、如果你希望前面不要出现这一个 mark 的话，那你可以、哦、在 UTF-8 后面呢再加一个减什么呢 SIG， 这个 SIG 就是不要出现前面这个前置符号、哦、OK 好、哦，那记得这样子、哦、把它执行一下，哎，你会发现哦，前置符号就消失了、哦。那这个什么地方会用到？其实有些后面可能你如果做一些复杂应用的时候，读进来多那个 mark 就会产生错误。所以如果你不希望读进来的东西有那个 mark 的话，
加个这个东西就可以了。好 ，OK。啊，如果不加了，不过基本上你处理完毕哈，后面应该也不会有残留，所以这个只是先跟你讲一下哈。好，那接下来的话呢，最后它会有个换行，所以也许最后你怎么样把这个换行拿掉，这也是个问题。不过待会哈，可是问题它现在什么 realize， 哇，全部都把它读进来了，而且它放在一个 list 里面，然后里面是一个一个一个的那个字串 ，OK。那可是问题来了。我要看到，我不要这样了，我希望怎么样，帮我一个好一个就放在一个变数里面，然后把这个变数怎么样分别再做处理。哎，那最简单的方法就是这个地方你可以怎么样跑一个 for 回圈。如果 list 如果你要处理的话，一定那我就是一行一行，所以我增加一个变数的 line 在哪里呢？ in 这个 s 里面。啊，这个 S 里面做什么呢？帮我把这个 list 的东西哦，一个一个的帮我读到 line 里面，所以它会先读一个在 line 里面，然后呢，这边的话呢就把它 print， 你 print 什么呢？把这个 line 给读出来，所以 line 读出来之后的话，它就会读这一行，然后帮你输出，读这一行，再帮你输出。不过会有个问题啊，因为这边会多一个换行。所以呢，如果 print 之后，其实这样程式应该已经写好了啦，我先把它 delete 掉。所以理论上就是开档，全部读进来，跑个回圈，输出 ，OK， 执行一下，全部出来了，好、哦，但是会有个问题，因为多一个换行，所以它多换行了，那怎么办呢？其实有个简单的方法，如果你要把那个换行去掉的话，就是如果是 print 本，因为 print 本身已经帮你 enter 换行了，那你可以加一个逗点，告诉他说 print 的时候呢，帮我把那个最后的那个换行拿掉，最后的是 end 嘛 ，end 等于什么？拿掉的话就是没有，没有的话什么？加一个空字串，这个叙述就是说，后面那个 enter 哈、哦，不要帮我加，好 ，OK。因为我本来就已经有了，好、哦、，OK， 那所以怎么样？你把它执行一下，这时候有没有？它就会帮你把换行拿掉。不过特别注意哦，那个换行是拿到 printer 的换行哦，并不是拿掉什么刚刚我们看到的那个换行哦。OK 哈、哦，如果你要取代那个换行，你可能要针对那个字串，用里面有个 replace。把换行拿掉，不过那又是另外一个方法，你也可以试试看哦。啊，这样的话我就可以输出我要的结果。啊，顺道讲一下啊，其实呢，这边有一行可以再拿掉，让程式更简单。哪一行呢？其实哈、哦，这边 realize 有没有？我试过哦。你如果把这个拿掉，把它放 F，F 本来是一个什么什么IO 的 test wrapper 有没有？啊，那个东西在这里居然也可以把它当成一个 list 来看待。OK， 也就是说我这边如果不要读到阵列哦，我直接拿它来一行一行截取，你会发现哦，它得到的结果居然会是一模一样的。OK， 有没有看到？啊，也就是说它这个弹性未免太大了吧？哈、哦，不用抓到 list 也可以直接把里面的东西抓出来。当然啦，如果为了程式精简哦，少一行就少一行，只是说我怕你我少了写这一行哦，有些同学会搞不清楚。老师为什么你直接拿它读进来也可以？对，我就觉得它这弹性太大。当然如果可以少一行就少一行哦。OK， 所以请各位试一下啊，这边的话大概有几个地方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就是一我后面有个 encoding 啊，如果你要把前面的那个什么叫 BOM、哦、那个就是它的 before of mark 那个 mark 那个前面那个前置资源不要出现，多一个 SI 区、哦、啊这个地方的话啊后面呢就是逐一的把它读到这边来 print 啊这个后面是换行啊最后的话还有一个部分就刚刚同学问到说老师可是我希望呢我的档案如果不要在这里好、哦、假设哦我把它删掉，现在一定读不到。那我刚刚下载的路径是下载到 D 碟，我希望呢帮我在 D 碟读取的话，
要怎么做？其实很简单，一低冒号斜线，不这样会不会 work 啊？其实印象中好像不会 work， 我这个是指的路径啊，就应该理解了哈。然后把它执行一下，哎，居然可以哇！这太简单了吧？哈，就这样。不过我是建议，这也 OK 了哈，应该。不过哈，之前好像有发生过不 OK。如果你发生不 OK 的话，记得做多一件事情，请你在前面多一个什么，多一个小 r， 这样子 ，OK， 好，小 r 意思是说我的路径在那里，但是奇妙的哈，它现在就也可以，可能旧版不行，新版可以，我不知道为什么哈 ，OK， 好，所以我顺便讲一下，我的那个以前程式一定会加，所以你看别人程式一定会加一个 r， 是一个绝对路径哦，直到哪个路径。但是很奇妙的哦，现在是不加，居然可以啊！加了会不会也 OK？ 加了也 OK， 哦，所以其实它这个弹性真的太大啊！很多地方我觉得它是蛮高阶的语言，真的是很人性化的叙述哦。你看啊，三行程式就可以把档案读出来了哦啊！再来后面，如果你要把这些资料哈、塞到资料库里面去的话，那就一个萝卜一个坑。你就是如果有资料库概念的话，你就先 create 一个 table。这个 table 里面就是有1、2、3、4、5个栏位，然后你就是 insert into 那五个栏位，哎，这个 data 全部都到资料库里面去了，啊，如果你要查也可以查出来，哦，那再来呢，请各位做个变化题，如果我今天只需要什么，哎，我编号不要，我只要姓名跟电话就好了，姓名跟电话哦 ，OK， 应该可以懂我的意思啊，这边有五个栏位哦。可是我只需要那其中的第二个栏位跟第五个栏位，其他栏位的资料不要显示出来。哎，那这里要怎么做？不要显示出来哦。给各位一个提示哦，因为我不是先把字串先丢到 LINE， 那如果你要把它分开来的话，你可以把那个字串再切割成一个 list。那 list 里面呢，他如果要取第一个就是中括弧零，那我要取第二个中括弧一嘛，那最后一个不是中括弧四，哎，特别重要，如果你要把它分开来哦，这边有个题就是，请你把字串先丢到 list 里面，再从 list 里面去抓到你要输出的那两个栏的资料哦。OK， 好，请各位想想看，好了，画面先还给各位哈，试一下。